一转眼小狗宝已经两个月了，我从最开始对他们的喜爱已经变成了厌烦呐。那一天就跟跳马猴子似的，你们又干啥呀？风啊，对，接着风，你们就干啊，就干，哎，对，打，哐哐打，哐哐打，反正不是我生的，我一天我跟你们我真是操不起的心呐，我是管不了你们了，让你爸妈管你吧，让你们爸妈，你看还呲上牙了，哎呦我天，你俩就干吧啊，这当妈的，小金人，你能不能管管你家那，哎。干啥呀，奥斯卡，你在那干啥呢？你晒太阳呢？我滚进来！一天你有个当爹的样吗？孩子孩子不管，媳妇媳妇不管的，怎么的？哎呀，跟我俩走位呢是不是？你就顶嘴啊！还敢骂我？你是不是飘了？奥斯卡是不是飘了？小傻瓜！